抓住黄绳回复，让孩子自动远离危险物品。妈妈有操作守则。我们都是要让小朋友有好奇心去探索这个世界，可是他探索的东西都很恐怖哎，就是没事就来拿刀子，或是看到插头，比方说现在二宝他已经知道插头是什么东西，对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只要一碰我就说妈妈不要碰，妈妈不要碰，然后他就看我很紧张，下一个动作他就这样，就挑战我的极限哎。年纪很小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像我们儿科医学会或美国儿科医学会都很重视，就是你要 condition， 你要去把你的环境弄到安全。那因为那么小，你叫不要碰，不要碰，但那他哪有什么东西可以碰呢？他就会把你的话都消音。所以基本上年纪很小的小宝宝，你就是刀子要藏起来。那你的这个厨房就该有那个锁，安全锁，安全锁。好，年龄渐渐长大，对不对？一开始要跟他说这个东西。哦，你已经长大了，我要跟你讲道理，然后这个很危险。好，那能讲就跟他讲，然后最好能够告诉，很明确的告诉他有可能会发生什么事。第三，如果今天他还是想挑战你的话，在安全的环境下让他痛一次。他如果哎呦不小心这样剪刀，通常小朋友剪刀都没有那么利嘛，啊，觉得好痛啊，可能有一层小皮脱掉，你说那他就知道。对，你看这个剪刀就是这样，那更何况我们那个很利的刀，所以碰到刀要非常小心。就在可接受的范围内，让他知道说妈妈不是是在夸大其词。好，那第四个，为什么他会觉得你夸大其词？就是你每次反应都很剧烈。对啊。那如果这小事也很剧烈，那也很剧烈，这也很剧烈，那每件事很剧烈，他就觉得是你都太过太夸张了，对，狼来了。所以平常你就要保持冷静。当孩子发生一些比较没那么紧张的事情的时候，你语气不要那么大。但当孩子发生真正危险的时候，这时候你很大声的时候，他就哎呦，这跟平常讲不一样哎，对，他才能够分出那个高下之差。好，那我知道，以后我要压抑我的情绪，对，不要碰，对，电到再说。